是赵少康，欢迎你来到向选民报告的现场。今天在我们现场的特别来宾有陈富雄委员、玉牧民主席、简于彦议员、赖世葆委员、费鸿泰委员啊、哦，欢迎大家。选举还多少天了、啊？两天的时候，今天礼拜三、四、五哈，两天很紧张哦，时间过得真快哦。之前还觉得还蛮久的啊，马上到了哦。好，那越来越紧张啊、哦。连战今天站出来，今天我们看晚报头条，连战站出来啊、哦，向宋楚瑜喊话。哎，这实在是也蛮为，我想连战心里也是蛮为难的啦。哦，2001年他们是对手，对不对？然后到了2004年，他们变成伙伴啊、哦。然后到了这个今年2012年，宋楚瑜又选了。那对连战来讲呢，你从某个角度看，哎，宋楚瑜也曾经是他的这个竞选搭档，但从另外一角度看。哦，到底他还是有自己的政党啊，哦，然后呢，两个人啊、哦，他怕把票分掉，所以呢，他向宋楚瑜喊话，他说：“我并不认为宋楚瑜会乐见蔡英文当选而破坏了将近四年来的两岸和平局面。宋楚瑜是行政干才，未来可为国家奉献心力。”哈，连胜到底怎么讲啊？我们看一下新闻影片来。谢谢连主席。在国民党大游行中力挺马总统，亲身经历2000年泛蓝分裂、绿营当选的历史，连战对选情忧心，知道关键在于宋楚瑜。中国国民党马英九所领导的政府，其他没有选择，连战周三接受平面媒体专访表示，2000年因为连宋分裂才让陈水扁获胜，如今马宋相争，泛蓝面临相同困境。连战向宋楚瑜喊话，说相信他不会乐见蔡英文当选破坏蓝营执政成果，挺宋选民也应该审慎投票，还不忘温情攻势，说不谈弃保问题，称赞宋楚瑜的行政才能，但以大局为重，呼吁选民还是要支持马总统。他可能也被迫也要跟某些人表态嘛，这已经到选到这个选战这个阶段了，我们的意志也不会动摇。现在走的连战苦口婆心，但亲民党不领情。选前三天，国民党打出分裂必败策略，请出曾和宋楚瑜搭档参选、交情不错的连战，避免被反操作，也更有高度提醒蓝营选民，别忘记历史教训。中央新闻王正台北报道。我们今天好，那么连战今天的重点其实两岸啊，连战说不是弃谁保谁，是保两岸和平啊。所以我讲连战因为角色有点尴尬、啊、他怎么能够跟宋楚瑜说你不要选，他不能这样讲的。好，只好说哦，两岸和平，两岸和平啊、哦、就是说马英九要当选啊、哦、马英九要当选就不要分裂。其实他的逻辑是这样子的齁、哦。那当然他另外说宋楚瑜是干才啊、哦、将来有机会啊、哦、等等。那问题是连战到底是，当然亲民党立刻就反应说他这个表态啦被迫等等，那亲民党也很为难，只要人家一表态支持马英九，跟亲民党有关，他就要说是被迫啦，哦，傅昆萁的爸爸是因为司法啦等等一大堆。我觉得叫我说你傅昆萁拿出证据来，到底哪个司法案传你嘛？讲清楚，这个不能够混了，不能够模模糊糊，这个很严重的事情呢。这个林瑞雄到不丹见不到国王，原来离开以前拿了一个不丹国王的邀请函在电视上，我看到一个邀请函晃啊晃，然后去见不到，他就说是因为国民党影响了印度当局，印度当局影响了不丹国王，不见他。国民党这么厉害哦，现在选要选这么辛苦哦，我想老沈一定同意这句话，如果这么厉害轻轻松就当选了吧，选成这样子那么辛苦这么接近，哪那么厉害，司法能够迫害这个傅昆萁的爸爸哦，那哪个案子啊，到底为什么讲出来嘛，哦，哪里不讲通通混在这里哦，那今天连战也是又被迫的啦又等等啊、哦。当然我也了解他们也是很为难的啊，那不这样讲怎么讲了，好，那现在到底连战重点是真的对宋楚瑜喊话，因为宋楚瑜现在怎么退呢，退无可退啊，还是对支持宋楚瑜的选民讲话，老师你觉得？我觉得选前两天半，连战以国民党最大佬哈、哦、这个荣誉主席的身份，今天讲这些话，而且内容啊非常的四平八稳。他首先呢就说我理解你参选的动机，然后呢我大力称赞你的行政能力，然后多多少少小以大义啊、但是我认为他也知道。宋楚瑜是不会退的，尤其是他今天早上开了那个外媒的记者招待会，再度重申了。那也不要那个，我恐怕是所有来宾里头最早哦，认为他不会退的，他一定选到底。但是他今天也明知他不会退，但是我觉得连战这番话你讲对了，就是讲给有可能投给宋先生的票，这最后的
呼吁，就说你们应该要归队选民了。我认为跟选民讲话了，只是表面是对宋，也知道宋怎么可能呢，但是其实是对这个宋的支持者。玉主席，这个政治基本上是现实问题啊。在刚开始的时候，宋先生希望过百分之多少，也就是说在过程上他要努力的，但是在这个蓝营里边两位出来的话，最后还是只有一位选民要做选择，选民不是在跟另外一位选择，在蓝的里边是连跟宋两个做个选择，所以政治现实造成今天这样。当然亲民党的发言人他一定的一项这样的一个回应，但是对宋先生来讲，他最后不是他要不要弃的问题，因为他无从可弃，他一定要选到底，但对选民来讲，他要有个选择的权利，这个选择的权利还是按照现在是谁有希望当选。我相信我们过去也处过这个小党的这种滋味，这种滋味有时候不是说我们抱怨就可以恢复的啊。所以我觉得宋先生最后就算选的话，对我来讲，我认为他最后还是会被选民的很残酷的一个最后选择权做了一个结果。因为我那天看电视，好像电视记者访问中兴新村一个妇女，你要投谁啊？她说我要投马英九。那你不投宋楚瑜吗？女的就有点尴尬，宋也很好，但是我只能挑一个啊，就是我只能挑一个怎么办呢？所以这个时候有人就要挑，说我喜欢就只喜欢到底，有人挑说我也许喜欢他也喜欢他，或是我喜欢他胜于喜欢他，但他现在当选的几率比较大，那我要怎么办呢？所以选民有的时候也是蛮犹疑的了哈。来，于燕，你怎么看这个连战喊话？对，我自己也是候选人，我试着跳开来看，我觉得晚了几天呢、因为但是当然他还是有效果，就是某些人还是政治本来就会跟随政治领袖有一些挪移，当然挪移效果就当然是还是我觉得稍晚，因为只剩48小时。可是呢，那为什么稍晚一点点？我觉得如果他是上周发酵期就长一点点，好，但是相当程度还是会有一些气保效应的发生哦。但是我的观察真的很特别，今年我的选民突然跟我说，于燕，我帮你去换票了，好高兴哦。他说我四票换到三票，我就听不太懂。您大家听得懂吗？他拿他的四票的政党票，去跟一个亲民党的朋友换他的3张的立委票给我，然后承诺把政党票给他。我们的选民很可爱，但是你要再反过来想，这位亲民党的支持者，他愿意去跟人家谈判，去跟我的支持者谈判，然后去换政党票，要去换给亲民党的政党票，你就知道他们是多么的忠贞哦。所以里面的总统票里面也有很多他的这个始终支持者。那所以我自己个人判断，我这个跟孙伟想法不同，我在基层看，我觉得这会有助于亲民党的政党票，但他的总统票一旦掉下来一点点的时候，他的政党票就会下来。但他的总统票真的会因为连战的喊话，就是能不能从比方80%到70%、60%、50%，我觉得效果已经不是那么大了，因为有点晚。是，石宝说你们在基层跑，你们观察怎样？我的区域当然比较特殊一点，因为我的区域是主席的故乡啦，这个是现任总统的故乡嘛，所以我的区域大概很早就，如果讲要有那种现象的话，大概很早就很清楚了哈，大概就是会一面倒挺马英九，我想我的区域是这样子哈。但我从自己另外一个角度来看这个事情的话，我会觉得说，其实连战现在来讲的话，我不认为现在太晚，不会，我觉得刚差不多。选前3天，我认为这个时间连战应该是算过的，就这个时间可以刚刚好来。那对于那些还在犹豫的，给他最后的一个他的一个正当性提高，说你看连主席这个是等于是泛蓝的一个大家认为是最大的家长，他出面讲这个东西，就让大家这个也很简单，粗浅道理叫做以大局为重嘛，就变成这样子，以大局为重嘛，因为你只能选一个嘛，你。而且很重要讲到说，你是不是要让两岸继续和平，是不是要让经济继续发展，这两个都非常重要嘛。那这如果是的话，那当然就是票应该集中给马英九，我想他今天的诉求，他这样的诉求，这些道理大家其实在基层上大家都会讲，都在讲，可是今天是出自连战的口，正式这样子去对外说明，
意义是不一样的哦。跟我们街道上那种什么什么这个王大哥李小弟在讲的话是完全不一样的。对，于是连战他最有身份了，因为2000年就是因为三个候选人嘛，哈、啊，所以陈水扁当选。到2004年，他又是宋楚瑜的搭档，好、啊，所以基本上对他来讲，出来讲的说服力会比较强了。洪泰，你们在地方跑，在基层跑，现在还有可能在挪移吗？就是说送的票还有可能在公送，我以今天为例哈、啊，我今天、嗯、因为我每天早上都在菜市场跟人卖票哈、啊。今天啊，我就碰到因为我的选区啊比较特别，没有亲民党的候选人，也没有民进党候选人，所以啊，很多人会跟我讲实话啊。这个有几亲民党的朋友，我们也都认识很多。其实这个焦虑哈、啊，从三个礼拜前就开始在酝酿了、啊。今天早上我看到有几个原来他是都是亲民党的这个始终嘛，他已经都不讲话了，只有一个。他说：“我一定要支持宋楚瑜，只有一个，只剩下一个。平常啊，在上个礼拜之前的话，这个比率哈、啊，我觉得还蛮高的、啊。到这几天啊，我是觉得这种焦躁哈、啊，给你感觉到那种焦躁、那种不安，主动就跑来跟我讲，讲了出了很多的建议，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今天我知道谁是哪个党的，因为我到菜市场，每个菜市场大概都去过10次以上啊，所以我也知道哪几个卖菜的他是他的政党倾向。”今天只有一个，其他的都已经不讲了，钱比较多就是了。先只剩下支持我们宋主席的哈、哦，很坚定的只有一个，其他都已经变成不讲话了，不讲话。他并没有说要支持，是不讲。可以感觉到他那种不安了哈、哦。所以我是觉得，连主席在这个时候登的这，其实是把很多人大家内心的一些想法，甚至把大家一些恐惧啊呈现出来。小丁。来，老师，我跟余英的看法当然是不一样哈、哦。我觉得宋先从最高点，我不讲民调哈，你不要紧张。没有讲。从最高点、没有提到数字、哦。对，那几个月一路缓步下跌哈、哦，跌到这个民调封关那一天啊，这个其实是已经在起了，已经在，但不见得要保谁，因为其他两个人的民调并没有特别很明显的拉开或者缩小，所以你看不出来到底在保谁。但是那是一种很自然的气。但是到了现在已经剩下没有多少嘛，好，没有多少个百分点。但是呢，我觉得最后这两三天它会很快速的下坠，再下坠不多、哦、不多，这个是真正的气保，而且这个气保哈、哦、对马英九是有利的。虽然百分比就绝对的数目来讲不大，但是是非常关键，因为现在马英九 gauge 趴 gauge 趴后啊，哦，所以我认为这个时候出来剩下两天半，我觉得这个时间上是拿捏的恰到好处。嗯。那当然，这个连战今天也说了哈，说宋楚瑜是干才，哈、哦，未来可为国家奉献心力。那你主席觉得他将来，假如说，当然有几种可能嘛。第一种，蔡英文当选了，蔡英文说联合政府嘛，大政府。那宋楚瑜今天说我不可能，因为意识形态不同哦。但我就想说，那对宋楚瑜有什么不可能？当时都跟陈水扁都真诚来真诚去在一起啦，有什么不可能的啊、哦？没有，我论政治上没有什么是不可能的了哈。哦，那只是呢，他可能也怕说人家认为这个蔡英文现在是针对他啊、哦，所以他说不可能。但是我真的不觉得政治上有什么是不可能的啊、哦，以前都可能，为什么以后不可能呢啊、哦？那所以呢，第一个就是蔡英文如果当选，那也许宋楚瑜啊、哦，也许这我不知道会不会找他做什么隔魁或什么事情。那如果马英九当选，那连战说他是行政干才，他能做什么呢？连战今天说话刚才说了非常四平八稳啊，那么在我看来，连战从他的这个角度来，他不觉得有什么不对的，他认为说我现在说你是干才，将来你还有很多机会，但是在新一代的来不是这样想法。哎，你们到底年龄是大了，你们年龄到底还是这样乱讲，在我旁边不好意思。我们两个都已经是比他宋先生还大，不过他差我一岁，有资格这样讲。我原谅他。你像宋先生也是70岁了，所以在新的不管是蔡主席也好，马主席当选，在他们的年龄啊，假设他们是有这个干才是这么高年龄的话，对他那个时代，他不是干才。所以我的意思说，连主席讲话是四平八稳啊，但是呢，他没有责备宋楚瑜，没有责备啊，他是因为觉得说你是，可是，在
新的那个一代的人来讲，年龄还是个问题。所以我们有时候常常讲的，就是说你去做民意代表，或者像我这个年龄，我基本上也已经够大了，并不是适合的。所以美国有参议员100岁，没有错，但是美国的那个美国制度，我们还去那个 Thurman 100岁，我们去看过他。可是，在那个制度下，他是这样产生。可是你讲行政的首长，我觉得这个是对现在的老臣不服气了。不是雷根几岁？你不是那个 Carolina 那个人啊，100岁了哈，他可以拼命娶老婆，拼命生小孩。你每次都说他娶老婆？不是，当然了，我对那个很有兴趣。但是哈，但是他不需要在选举的时候，像洪泰啊，像检院啊，菜市场要跑10趟。他如果需要跑5趟、3趟啊，100岁怎么跑？一趟都跑不了。所以他们那个选举文化跟我们不一样，一定要底下的遮红底的嘛，对不对？所以只要没有人敢挑战他的话，他只要不死，102岁都可以当。好吧，100岁真了不起了。美国很多80、90岁当国务院，其实很多资深一干干几十年啊。高华德也是一干干几十年哈。好，那这个宋楚瑜会回话吗？还是宋楚瑜假装没听到的？是宝兄觉得？我看他的发言人已经回话了嘛。我想他就是发言人来讲吧。他大概我认为宋楚瑜现在讲什么都会有一点尴尬，毕竟他们两个以前是伙伴嘛。以前是 partner 嘛，一个正副总统，对不对？两个在选正副总统。现在来讲到宋楚瑜，所以现在要怎么去回应他？他会像亲民党的发言人讲起话来，老实讲就是那个样子嘛，哈，他就是以政党的样子去那个话，再怎么讲都没有那么好听了、啊。我觉得选举没什么好听话哈、是啊，再怎么讲都很难听。对啊，院哈、就是说，也有人说蔡英文从上礼拜五政见发表提出大联合政府，这两天不断的在抛，所以蛮划得来的。礼拜五丢一个大联合已经炒5、6天了、新闻都一直热哈。有人说是针对宋楚瑜，到底是不是？对，所以不一定只针对他啦、也针对新党也有很多干柴啊，对不对？还有王金平，他现在挑讲三个，王金平嘛，一个叫王金平，一个叫彭淮南，一个叫宋楚瑜，点名三个。不止这样，其实各党派都不排除其可能性。我所了解是没有设限、所以这个范围很大。那最主要因为大家了解蔡英文的个性，本来就还蛮温和的。真的还蛮温和的，但我看他，因为所以前两天报民视还三立还东森播一个蔡英文的，哦，蔡立反而跟立委打选很凶的，对，但他做人真的还蛮温和，但因为他不是传统型的政，就在参与政治事务真的没有那么久，所以我听到连战先生的这句话的时候，突然我觉得这里面是整篇里面让我印象最深刻，宋主席是行政干才。未来可以奉献心力，那如果他是行政干才，过去4年也可以奉献心力啊。那为什么蔡英文的这个广告，事实上是的确有大家觉得说有一点点发酵嘛，但是不知道有没有效果？为什么呢？他主要是说，不要再赢者全拿，然后可以在社会协调，赢者全拿，某些程度很多人都想到的就是宋楚瑜啊。所以当连战先生提到了未来可以奉献心力，当然我也赞成玉老所说的，就是年龄一定是问题，因为我们现在选举，我们台湾的基层服务实在太多，所以我们必须要有更大的心力，除了基层服务全做完，菜场全跑完，还要再去想未来的法案，那他的确就会让耗掉我们很多政治的力气。不谈到这个，我再觉得哦，台被选立委被你们现在改那个制度改了，现在选立委在台北市，我想其他地方一个立委的选区比议员还小，对，这合理吗？所以我们用里长的方式在选，我们在爬楼梯按电，至少要跑掉、对，爬楼梯按电铃，用里长的方式，我发了10波全区文宣，就是一波文宣是14万份。因为台北市以台北市来，立委是6个，议员是6个选区嘛，立委是8个选区，所以换句话说，立委的选区比议员还小啊、那美国当然众议员小，但它有一个参议院啊、至少来平衡一下嘛。那我们是靠不分区了。但是不分区的名额其实又不是很多，所以整个制度让这个整个选制啊，另外你们那个不分区也是，不分区什么5%，其实3%就一个人嘛。我们既然3%就能够提，他为什么非要5%不可呢？这很奇怪啊！就假如说你5%是一个人，还没夸张，5%就可以有2个立委，三个百分点呢可以有一个立委，那就一个立委，小党有一个立委在立法院发生就了不起了，他非要搞了五个百分点。这很奇怪，还是把你门槛拉高、
那你比较不容易上嘛啊。刚才你讲行政干才啊，我有时候觉得不同的人讲这个意义不同。那连先生今天讲的呢是行政干才，希望他不要选。但是李老先生当时讲的呢是说他行政干才啊，他不要选大，要选大的啊，不要选小的，要选大，那也是行政干才、就是、省长他委屈他了，对，但是问题是既然晓得他行政干才，那个时候为什么不是去用他呢？所以宋先生去，很多人都说他是行政干才，但是他现在就是没做过行政院长。宋楚瑜现在突然发觉他一旦要参选总统以后，每个人都说他是行政干才，能力突然强了很多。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